我是世界之王！遭报应了。若有来世，我要做个好人。让一下。赵队，死者身份问清楚了，张霞，女，42岁，与前夫离婚多年，独居，现在有个女儿在上大学。队长，死者身中3刀，致命伤在颈部。根据报案人提供的信息，初步推算，死亡时间应该在9点钟左右。哎呦，这么多血！3刀啊！3刀啊！哎呀！小南啊，小南，玩，外面出了那么大事情，你就知道玩游戏。姐，你怎么回来了？外面吵什么呢？你没听到什么声音啊？隐约听到了，怎么了？隔壁出了凶杀案，死者是张阿姨。啊！小吴，你干嘛呢？队长，我马上来。小南，你锁好门，别乱走。我今晚加班，谁敲门都别开啊！弟弟，醒醒！你不会有事的，不会的。你醒了，醒了就好。我穿越了，姐姐，我终于有亲人了。这一世，我要做个好人。我可是最了解犯罪的。姐，我帮你破案啊！你个小屁孩懂个屁破案呢！老实待着。哎呀，这谁干可怜呐！让让！这也太狠了哈！手套，我去拍照。哎呀，这到底怎么回事？你说说，这好好的人就……你个小毛，这小孩，好冷啊！哎呀，这是死者的阴气啊！可不是嘛！就是。怎么这么香？哎呀，你看看，什么味儿啊？哎呦，真是太惨了！是啊，太可怕了。小南，你怎么出来了？快回去，这里有死人。没事儿。队长，监控查过了，最近1个小时内没有人离开过这栋楼。队长，窗户没动过，没有攀爬痕迹，窗外有护栏。密室杀人呢？可不是嘛！这种人听说过，可没见过。这算哪门子密室杀人？熟人作案而已，而且凶手此刻就在这栋楼里。熟人作案而已，而且凶手此刻就在这栋楼里。可能是熟人作案，查一下张夏邻里关系。是。这谁家的孩子呀？赶紧领走！这熊孩子！小南，快回去！再看，小心做噩梦。小南，你在这里捣乱干嘛？快回去！不好意思啊，赵队，这是我亲弟弟，他爱捣乱。这是你弟弟啊？亲弟弟？啊，还不快走！哎，等等，你和你弟弟就住在这儿？是对面602。小朋友，来，过来，过来，别磨叽，来吧。小朋友，叫什么名字？几岁了？9岁，3年级，放暑假打游戏。9点03分听到尖叫声。哎，大叔，你要问什么赶紧问，别拉家常。好，那你跟叔叔说说看，你在听到尖叫声之前都看到了什么，或者出门发现了什么？我在打游戏。那你怎么要说是熟人作案？这很明显啊。不是老赵，这现场还没勘察完呢，他就敢说熟人作案？你真要听个9岁小孩在这分析案情，这不是浪费时间吗？你爱听不听？哎，等等，
他们是离案发现场最近的邻居，听一下。小南是吧？你继续说。首先，从案发到现在，没有人离开过这栋楼。1楼有监控，窗户有护栏，你们查过的。其次，从现场痕迹来看，张阿姨死前挣扎着，但她倒在沙发旁，距离门口有一段距离，尸体并无移动痕迹。此种情况很可能是张阿姨主动给凶手开门，将其迎进门，符合熟人作案特征。还有，尸体旁那把刀是凶器吧？刀我见过，就是张阿姨家的水果刀。也就是说，凶手并未提前准备凶器，并非蓄谋已久。再者，从现场痕迹来看，凶手不为财。综上所述，熟人作案可能性极大，而且是在冲动之下的激情犯罪。等等啊！这现场被翻得乱七八糟，财物丢失，痕迹很明显，具体数额还要等家属回来才能核实。凶手不为财，你小子别睁眼说瞎话呀！赵队，还让这小子走吧，别听他胡咧咧。小吴，管好你弟弟。第一，从现场痕迹来看，极有可能是凶手为了误导警方而有意为之。第二，案发于9点前后或更早，这个时间大多数人都还没睡下，没有哪个小偷会在这个时间上门盗窃被发现行凶，不都是后半夜吗？第三，最重要的一点，戒指。戒指？什么戒指？张阿姨手上的金戒指啊。如果凶手是为财，怎么会忽略这枚明晃晃的戒指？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吧？厉害啊，小子，你怎么懂这些？我爸是刑警，我妈是刑警，我姐是刑警，我就是刑警，家庭熏陶嘛。另外，我还看过800集的柯南。好小子，行，回去吧，这毕竟不是小孩子待的地方。哎，对了，叔叔，我得纠正你一个错误。你别乱说话，还纠正错误，看把你弄的！叔叔，你看到了吧？都看到了吧？他打我，虐待儿童，快把他抓起来，让他好好反省。要报警是吧？反了你了！看见了吧？哎，好。小南，你刚才说叔叔有个错误，什么错误？你说说看。不好意思啊，赵队，小南乱说话，我带他回去。哎，没事，我听着。叔叔刚刚说，案发前，也就是尖叫前，这是不准确的，因为可能尖叫声就不是张阿姨发出的。那你又为什么如此推断呢？因为我能听到。行了，我回去了。嘿，哎呀，快出来！这小子，这孩子。楠楠，你怎么又吃泡面？屋里都是味道，窗也不开透透气。姐，你回来了。我去睡会觉啊，你7点叫我啊，7点啊，别忘了。知道了，姐。3天了，案子还没破。张霞，女，42岁，洪城人，工厂质检员。案发当日休假在家，死亡时间约9点，身中3刀，致命伤在脖颈动脉处。为人和善，并未发现与人结怨。女儿在上大学，前夫王洪刚虽多年来一直骚扰张霞，案发时并不在槟城，且3个月未与被害人通话，已排除作案嫌疑。凶器上未发现指纹，门口地面脚印复杂，皆来自于张霞与多名嫌疑人。这个案子明明并不复杂，怎么给调查成密室杀人案了？根据1楼周大爷笔录，大约在晚上9点听到尖叫声。
凶手应该就是他。关江花园1单元的701-702-501-502，哼，凶手就是他。哼，姐，7点了，起来啦！哎呀，你别吵，我起来了。小南。你是不是乱动我东西了？对啊，我看了前几天张阿姨案子的档案，怎么了？你怎么能乱动我东西呢？你个熊孩子，都被你搞乱了。姐，我这不想帮你破案吗？帮我？你不给我捣乱，我就谢天谢地了。哼，这个案子是市厅亲自督办，如果不能及时破案，你知道我们局里多少人要受处分吗？帮我，姐，你别哭嘛！我知道你办案压力大，精神太紧张了。哎，讨厌！姐，我告诉你哦，我知道谁是凶手了。你知道？你发现了什么？小南，我跟你说，话不能乱说。还是说？你那天发现了什么？不是，这是我经过分析才得出的结论。在这份档案里，你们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什么问题？1楼住户绝不可能听到任何尖叫声。我以为是什么问题，怎么不可能？别再给我捣乱了，你姐很累，你姐还……姐，你听我说。你看这份口供，然后队长，你们来了，进来。小吴，昨晚没睡觉吗？脸色这么差。睡了一会儿。小吴一个人带弟弟不容易啊。你电话里不是说发现重大线索吗？什么情况？快说。啊，是这样，我弟弟说，案发当天，如果那声尖叫是在6楼的室内发出来的话，1楼的住户根本不可能听见。但是根据我们的口供，里面却说1楼的住户听得非常清楚。哎，等等，这件事情昨天开会的时候不是已经讨论过了吗？能否听到是在2可之间，因为女性的尖叫声能达到70分贝左右。小吴，你怎么回事啊？大家都这么忙，你弟随口说什么，这就叫重大线索？还把我们都叫来，你是不是睡傻了？不是，孙队，是这样啊。假设这个声音不是张霞发的。哎，行了，你搞什么呢？喂，那个谁，你干嘛凶我姐？会不会好好说话？小南。小吴同志，能不能管管你弟弟？这是命案，不是过家家。哎，好了，老孙，我知道你着急，别这么上火。你继续说。就我们假设，那声尖叫不是张霞发出来的。姐，你几天几夜没合眼，这才睡了多大一会儿，状态这么差，怎么分析案情？还是让我来吧。行，你来吧。搞什么呀？到底搞什么呀？吴心言，凶杀案你让你弟弟先杀我什么呀？他一个9岁的小屁孩啊！你到底想干什么呀？我看你这刑警是不想干了吧？老孙，你干什么？别吓到孩子！行，你们说啊！你让一个9岁的小孩给你上课，教你们怎么破案，我走。等一下，小南，你干嘛？你不能走。怎么个意思？案情分析你爱听不听，但你打碎我家花瓶赔钱。小南，你别闹。姐，你别管。我告诉你啊，我今年9岁，
正在上小学，你要是敢动我一下，我马上躺地儿去。我会发网上，让全国人民都知道，警察打小孩，你马上就得撤职。哼，好啊啊！吴希言同志，我算是长见识了，你家是真厉害啊！这叫重大线索。哼，够了吗？哎，老孙，够了，叔叔，你也要走吗？不走的话，我可以跟你说说。我知道凶手是谁，他就住在这栋楼里。小南，不靠谱的事不能乱说，还不能确定是凶手，只能列为嫌疑人。小吴，小南，你怎么知道谁是凶手？那天你是看到什么了吗？整栋楼的住户我们都已经排查过了，案发的时候都有不在场证据或不具备作案能力，已经全部排除嫌疑。小朋友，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说。首先，1楼绝不可能听到尖叫声。你们认为的两可之间，这是一个极其严重的错判，误导了你们的调查方向。你说错就错呀！女性尖叫70分贝，而且我们已经做过实验了。那你的实验人员耳背吗？周大爷耳背，街坊邻居都知道，而你们做笔录的调查员显然忽略了这一点。当时都上来看热闹，我以为就是现场太吵了，他才没听清楚。周大爷耳背不算严重，这点确实容易被忽略。但我在案发当夜也提醒过你们，我不该听到尖叫声。我在卧室打游戏，隔着3道门，戴着耳机。可我翻遍了所有档案，你们没人记录我这句话。我本不该听到尖叫声，但我听到了，周大爷也听到了。以上可证明，尖叫声绝非来自于6楼室内，而更可能是楼道内。但张霞死于客厅，尸体并无移动痕迹，所以尖叫来自于凶手的伪造。凶手是女性。如果仅推理到这一步，凶手可男可女，男性也可捏着嗓子或通过网络音频在楼道里发出女性尖叫。由此产生了一个新的疑问，凶手就在6楼制造尖叫声，楼上楼下肯定第一时间出来查看，他如何跑路呢？很显然他没有跑，且可能是最先赶到现场的邻居之一。凶手只可能来自于5楼或7楼。如果凶手住在4楼或更下，尖叫后向下跑，很可能会被5楼刚出门的邻居看到或听到。但看所有笔录，没人发现类似情况。推理到这一步，我基本可以将凶手锁定701、702、501、502四户中，7楼2户，702空置，701是李大妈老两口。考虑到老人体能以及现场经过布置，基本排除李大妈作案的可能。5楼2户，柴叔与王叔，王叔先出来。502柴叔，一家3口，家庭和睦。501王叔，一人独居，单身多年。绝大多数案件逃不开财、情、仇，而在本案中，张阿姨未与人结怨，而凶器又是张阿姨家的水果刀，所以凶手是因情临时起意冲动杀人的可能性最大。再看笔录，502柴叔笔录证明他在出门时已经看到王叔出门。李大妈笔录，他在下楼时已经看到王叔与柴叔一前一后跑到601门口，也就是说，第一个出现在楼道里的人是他，第一个赶到现场的是他，马上断定张阿姨出事的是他。踹开门使门锁遭到破坏的，并向里面走几步留下脚印的也是他，所以我认为凶手就是他。楼下501的王叔王胜利。还有很多细节我没说，没必要都说，等我说完作案过程，你们马上抓人审就行。7月13日夜里8点半至9点之间，王胜利正在张霞屋内谈事情，因为某些矛盾，王胜利失控。对呀，你可别胡说八道了，主观臆断，没有任何证据。这是严谨的推理，如果你有问题，允许提出来。好，那我问你，现场明明有盗窃痕迹，你为什么说没有丢失财物？张阿姨的女儿在案发隔天赶回来，笔录我看了。她这几年在外上学，极少回家，只能确认被害人卧室里过去的首饰没丢，2部旧手机没丢。至于被害人这几年是否置办其他值钱物件，以及是否丢失，他无法确定。你也知道无法确认。我原本认为戒指没丢是凶手伪造现场的疏忽，可我重新复盘案件后，发现并非如此。
凶手在犯案后出奇的冷静，他做了很多他自认为很精巧的布置，是他调节了空调，以减缓血液凝固速度。凶手还擦掉了刀上的指纹、空调遥控器指纹、柜子前的脚印。他想要伪造成入室盗窃被主家发现，从而杀人的假象，但他显然不具备布置完美犯罪现场的能力。不知该如何处理赃物，1楼有监控，他带不出去，他怕警察搜全楼，因此他不是疏忽，他是故意的，什么都没拿走。这假象他认为也是合理的，入室盗窃还未发现值钱物件，被发现杀人，慌忙逃走，所以结合被害人女儿的笔录，我认为他就是什么都没丢，因为他不敢拿。你可真会想象。还有什么问题吗？好，那我再问你，如果真按你所说，一个普通人冲动杀人，他怎么能如此冷静？怎么可能想到如何布置现场，甚至误导警方？谁跟你说王胜利是普通人？你什么意思？要不咱打个赌吧？赌什么？王胜利是凶手？你真当这是过家家？王胜利一定是凶手，没什么好赌的。哼，那你扯什么？我认为王胜利过去杀过人，身上还背着命案，你信吗？什么？他过去杀过人？小南，不能乱说话。赵队，他没有案底。小南，你怎么知道他过去杀过人？你是有什么证据吗？没证据，没线索，纯推论。哎，我真他妈受够了啊！你小子越说越玄乎是吧？胡说八道个没完！小南，有些话真的不能乱说。什么叫乱说？帮你破个案中案不好吗？吴心言，你有时间带你弟弟去医院看看吧，看看脑子有没有进水，早点治疗啊！别废话，你赌不赌吧？赌？你说赌什么？看你破案心切，我也不为难你。输了，给我姐道歉，以后不许凶我姐。行，如果王胜利没有杀人，我看你姐就不要干了，脱了这身警服。哎，老孙，你跟孩子赌什么气呀？我哪里跟他赌气了？打赌明明是他提的。那行，我再加一条。行，随便你加。我要是输了，跟你磕一个都行。哎，好了，真当过家家呢？有点纪律性没有？我们从这儿分析案情呢。小南啊，你刚才分析的是有几分道理，但是他没有实质性的证据，就连间接性的证据也没有，全是推论。我现在虽然可以把王胜利带回警局配合调查，但最多关他48个小时。这是命案，王胜利如果真是凶手，且如你所说，他极度的冷静，心理素质又过硬，他就不会随便的去交代什么。但王胜利如果不是凶手，影响会非常的不好，你姐姐会受到严重的处分。谁说没有证据？我刚想说来着，被人打断。那行，那我就再说一下。7月13日夜里8点半至9点之间，王胜利正在张霞屋内谈事，因为某些矛盾，王胜利失控，便拿着水果刀对着张霞身前连刺数刀。王胜利擦掉了刀子上的指纹，伪造现场，便回家洗澡换衣，接着返回6楼楼道，制造出尖叫声，再迅速跑回5楼门口。这时柴叔开门查看，恰好看到王胜利已经出来。其实他是从楼上刚下来的，整栋楼都被惊动了。众人来到601门口，敲门、砸门，折腾了一番。这时挡着门的王胜利才第一个踹开门，看到了死者。以上是凶手作案的大致过程。间接证据：根据被害人伤口出血量，凶手身上必被泵溅上血，他需要回家洗澡换衣，且对衣服反复冲洗。案发这3天，他一定反复冲洗过浴室，可以查一下他家的水量情况。证据2，可对凶手家浴室进行卢米诺测试。卢米诺测试，高度灵敏的化学发光检测方法，法医学领域检测，肉眼难以观察到的极微量血迹。哪怕凶手反复清洗过浴室，血液被稀释到100万分之1，卢米诺测试依旧会有效。证据3，王胜利40多岁，重度烟瘾，嗓音沙哑的他，哪怕捏着嗓子，恐怕也很难模仿出女性尖叫。所以，我认为他是靠电子设备模仿出尖叫。抓人时带我去现场搜查，我能帮你们找到直接关键证据。不对，假设王胜利真的杀过人，而且洗了澡，按被害人的出血量，
如果角度……案发当天，围观邻居中，王胜利是唯一一个刚刚洗过澡的人。虽然他吹干了头发，换了身衣服，伪装得很好，但他身上依旧有浓郁的沐浴露香味。我证明，我记得，我可以断定，王胜利身上不仅溅上了血，还很多。如果只是少量血溅到衣服上，换衣服就够了，不需要洗澡。还有问题吗？用水量够了，等我打电话。喂，老雷啊，我老赵，哎，找你帮个忙，帮我查一下713案，案发单元最近的对，1个星期就可以，用水量的情况。好嘞，我等你回电。哎，那是哪一户用水量最大？501啊？那案发前呢？没有。那也就是说，案发后501是用水量最大的一户，对吗？好嘞，好嘞，好嘞，我知道了。好，谢谢啊。行动。是。谁呀？王叔，是我。小南呐，咋的啦？你等我一下啊。这大晚上的，小南，你有什么事儿吗？别动！别动！你们要干什么？你老实点，双手抱头，给我拖进去！我犯什么罪了？你们凭什么抓我呀？你给我放开！你给我放开！王胜利，老实点，我们怀疑你跟张霞的死亡案有关系。你说什么呢你？等等！哎，小南，干嘛呢？恢复数据。哎，你别摸索了！你看你这人，你干什么呢？你给我闭上！队长，你快来看！他在销毁证据，哼，够难缠的。这不可能是巧合。洗手间怎么回事？那个，我站起来回答啊。那个警官，重做防水啊，这不犯法吧？这几天查到你用水量极大，翻新，你怎么用水？重做防水需要测试防水效果呀，吴警官。这个女孩家的懂什么？你就此转呢？扔啊！估计这会儿已经被垃圾车给拉走了吧？要不你们去瞅瞅？哎，你们研究我们家的瓷砖干什么呀？我让小李去。不用，证据受污染了，农民诺结果不作数的。哎呦，这是怎么了？楼上张启刚死，警察抓人，难道是小王杀人了？不能吧？他平时挺老实的。哎，我没杀人啊！你们有什么证据啊？你们凭什么抓人啊？你给我放开！你给我老实点！那个吴警官，咱们怎么说也算得上是楼上楼下的邻居啊！你怎么能……我想起来了，你觉得我之前得罪过你，所以你对我打击报复是不是？我报复你什么？你觉得我差点害死你弟弟？啊？
警官，他平时加班忙啊，他经常不回家。那次呢，他拜托我去接他弟弟放学，我没答应他。结果呢，他弟弟放学自个儿回家，在路边贪玩掉河里了。你弟弟落水，当晚有这事儿？是。哎呦，我想起来了，那天呢，我本答应小吴买菜顺便过来接小南的，结果我临时有事儿，我就没去，跟小吴电话说了。哎呦，这事儿啊，说起来也怪我。哎，不过人可不是我杀的。哦，我知道了啊，你弟弟差点掉河里淹死，你怪我？谁怪你了我？你不怪我，你们抓我干什么？陷害我，杀了张霞，你们一点证据都没有就把我给抓起来了。哎呀，这不是陷害，这是什么？不能吧？吴警官平时人挺好的，就是脾气差点。谁知道啊？这到底是……哎呀！哦，我想起来了，最近啊，新闻上说啊，咱们槟城在评选什么东南最美城市，现在发生了命案，这影响极坏呀！听说呀，这个案子还是市厅督办的，让他们限期破案，降低影响，是吧，各位警官？哎呀，这都过了3天了呀，你们一点证据都没找到呀！这一着急就把杀人犯的帽子扣我头上了呀！你给我闭嘴，别胡咧咧！是，我父母早亡，我一个人南下打工呀。我都40多岁了，我还是个老光棍啊，没亲人没朋友呀。等他们要是把我抓进去，就屈打成招呀！到时候连个替我伸冤的人都没有呀！我太适合被诬陷为杀人犯了，是吧，吴警官？你这么陷害我，你心可真够狠的呀！你他妈的，把嘴给我闭上！警察大人了，警察大人了，警察大人了！你们可得替我作证啊！他们要打我呀！你看看，怎么打人呢？他打人呢？他咋回事啊？小王啊，平时沉默寡言的，都不爱跟人说话，今天竟然这么能说，这可是掉脑袋的罪，谁被污蔑，谁不急呀？对呀。哎呀，一直要查清楚，别诬陷。你干什么呢？侦办现场禁止拍照。没什么。凭什么不让拍啊？警察大人不让拍啊？啊，还有没有王法啊？王胜利，注意点啊！谁打你了？他呀，他刚才要打我，你没看见呢？哎，人家邻居可都看见了，你现在不承认了是吧？各位街坊邻居啊，你们肯定不能走呀，可得替我作证啊！你们要是走了，这帮黑警察肯定打我呀！到时候就算没有证据，他们也会伪造证据的呀！放心吧，小王，我们不走。王哥，我们都看着呢。你们放心啊，我没杀人，我肯定不会承认的呀！就算他们把我抓进去，那最多就是关我48个小时。我要是没出来呀，你们可一定要给电视台打电话呀，让全市人民都好好看看这帮黑警是怎么诬陷无辜市民的。队长，哪里需要做卢米诺测试啊？不需要了，你去看一下现场。让一下。老钱，你怎么来了？听说你抓到嫌疑人了，过来看看。我冤枉啊！他们没有证据，随便抓人啊！他们赵队没证据，正在收集证据。这怎么还有个孩子啊？老钱，进，有事说事。老钱，这是我们1组的案子，赵队亲自盯着的，这里没你们2组的事。你从哪儿来啊？回哪去吧，别在这添乱。什么？我添乱？就你手下那几个歪瓜裂枣，还有个走后门进总队的，连现场管理都做不好，能办好什么案子？不是，你什么意思？没意思，我早就说过，这个案子就应该让我们2组来办。青天大老爷，你可来了呀！你可得为我做主呀！我是被冤枉的，他们没证据啊！他们，
你看看啊！随便扣人，连证据都没有，这传出去会造成什么影响啊？哎，行了，老钱，这没你的事儿，回吧啊！各位街坊邻居，你们可看到了啊？人家钱警官可是发现了问题，对，他们硬是让给人家赶走了呀。这帮黑警是铁了心要诬陷我呀！哎呦，这警察是怎么了？这都什么世道？这是陷害啊！王胜利，你注意点啊！诬陷，这就是诬陷啊！你们可一定要通知电视台啊！还有没有？谁陷害你了？你，还有你姐！不见棺材不掉泪，这是你手机吧？是我手机，那又咋了？现在这个社会谁还没个手机啊？你承认是你手机就行。哎，吴楠，你掉到河里差点被淹死，那跟我没关系呀！你记恨我干什么呀？啊！你说你一个小年纪的孩子，你不学好啊？你心咋就这么狠毒啊你？我狠毒？那行，我今天就发善心。我给你个机会，只要你承认张霞是你杀的，并交代犯罪过程，算你自首，怎么样？你没病吧你？我没杀人，我自什么首啊？哼！你露怯了。什么？试探你啊！你果然杀过人。你胡说什么？你东躲西藏这么多年，想必熟读法律。其实你是知道的，你是临时起意、冲动杀人、激情犯罪，配合自首情节，是判不了死刑的。死缓减无期，实际服刑时间不得少于原判刑期的1/2。也就是说，如果你自首，老老实实服刑，再有个什么重大立功表现，减刑，最快15年就能出来。其实你很清楚，警方已经盯上你了，你逃不掉的。就算你48小时死不交代，你与张霞的过往也一定会被查出来。警方只是需要更多时间，而你还心存侥幸死不承认，因为你在害怕你过去的事被翻出来。哼，自首吗？自首？嫌疑人没有第一时间反驳，小南跟他说了什么？声音太小，没听清。大家都简单点，你数罪并罚，下辈子做个好人。我不知道你说什么。不见棺材不掉泪，那我送你上路。你没证据，你没有证据，你没有证据。我有证据。哼。哎，这是张霞的声音，听起来有点怪，但这就是那天晚上的尖叫声。对，就是这个声音。不是，不可能！我明明已经删了呀，我已经删除了。什么意思啊？哦，你删掉了？你承认这是你制造的声音了？那晚上的声音是王哥搞出来的。哎呀，他搞这干什么呀？他怎么这样？我们都认为他是死的。没想到真是他呀，真是作孽呀！我已经删了，我明明已经删了呀。想要彻底删掉一个文件，必须让文件重复写入，覆盖掉原有文件。你删掉的只是文件索引，
文件可恢复，你显然不懂存储的基本原理。另外，你与张霞的聊天信息我也恢复出来了，是通过一个名叫爱友的交友软件。你与张霞楼上楼下邻居很多年，本来并无过多交际，直至3个月前，你与张霞通过爱友闲聊几句，越发熟络。具体聊天内容涉及到张阿姨隐私，我就不读了。不过我还看到了，你最近2年来通过这个软件搭讪过很多离异女性，并提出无理要求，要我读读吗？别，人是我杀的，我承认人是我杀的。姐，我杀他只是一时冲动啊，我俩好了快3个月了，我最近发现他不对劲，对我越来越冷淡了。我怀疑他外面有男人了，我那天给他发消息他也没回，我就去找他了。谁啊？我。张霞，咋不回我信息呢？卧室充电呢，没听到。进门时间8点。具体聊了什么？就闲聊些家常话呗。我还问他白天休息他干嘛去了，他也没说。王胜利以前真杀过人？杀过。为什么要杀他？警官，我不是跟你说了吗？他外面有男人，对不起我呀！哼，老实回答问题。我就是，我说，哎，张霞，你看时候都不早了，要不今天晚上我就住这儿吧？什么早啊晚的，你就住楼下，回去吧。多大年龄了，还这么精神？出去，给我马上走！张霞，你是不是外面有男人了？滚！给我滚！再不走，我报警了！现场盗窃痕迹是你布置的？是你调节了空调温度？是。既然你承认就好，让他还押。按这就行。结束了，都结束了。还没结束，王胜利，你还有什么要交代的？比如，你以前犯过什么案？或者说，你以前杀过人吗？能给我一支烟吗？是。王胜利，回答问题，你以前杀过人吗？
没杀过。张霞是我杀的，我都已经承认了呀。至于其他的，没什么好交代的。哼！王胜利，我警告你，不要负隅顽抗。谁负隅顽抗了，警官？我没杀过什么人，有本事你们自己去查喽。王胜利，你犯的罪足以判处死刑，你现在在耍无赖，没有任何意义。吴警官，我知道，我都够判死刑了，我还怕什么呀？你们不是着急着破案吗？现在案子破了，你们赶紧把我抓去判个枪毙呀！你们还折腾什么呀？啊？不会吧？你们警察还真觉得自己是正义的化身呢？怀疑我以前杀过人，就一定要查清楚啊？是吗？是吧？哎，太好了！据我的了解啊，如果我身上还有案子没查清楚，你们就得一直关着我，判不了我。我的命还长着呢。小南，你说王胜利以前杀过人，有几分把握？10分。我去审吧。署长。赵队，听说你找到证据了。老赵，审讯的怎么样了？嫌疑人都交代了，对犯罪事实供认不讳。赵队，怎么又是这个孩子？上次在案发现场的时候，就是这个孩子一直在乱翻嫌疑人的东西。伯伯好。老赵，这是吴心言的亲弟弟吴楠，他们家的情况您是都知道的。哦，我知道了。父母因公殉职后，就剩他们姐弟俩了。对。哎，是啊，是够难的。小吴平时也忙，以后这孩子要来署里就来，没地方写作业，带到会客室。纪律就是纪律，这里是办案区，不是孩子该来的地方。署长，其实这个案子能够告破，好，这个案子能告破，你们功不可没，赶紧结案送检吧。署长，还不能送检啊？为什么？小南，你说王胜利以前杀过人，有几分把握？10分。我们怀疑王胜利在杀害张霞之前还杀过人。还杀过？案中案？有什么线索？这嫌疑人现在还拒不交代以前的犯案。没有线索。是我说的，嫌疑人还杀过人，交给我来审，我能马上结案。小南，你这不是胡闹吗？一个小屁孩说他杀过人，你们就信了？老赵，你也是老刑警了，你近期马上就要提一提了，绝不能犯错误。署长，这些我都明白。其实713案能够顺利的告破，还多亏了吴楠，他是个神童。这神童？所以没有线索，没有证据，他说你就信？原本我们对吴楠的话有所怀疑，但在本案的侦查过程中，我们发现犯罪嫌疑人有极高的反侦查意识以及过人的心理素质，他不像是初犯。哎，等等，老孙，你的意思是还真要查？什么线索都没有，怎么查？就这么一直耗着吗？就这么一直关着嫌疑人吗？上边要求我们限期破案，既然这个案子已经破了，署长，713案可以上报，但是
犯罪嫌疑人以前的犯案，我还是觉得……怎么，你想查？那你报告打算怎么写？就写一个9岁的孩子怀疑他杀过人，你们信了？哎，有没有人呐？还有没有人呐？你们到底审不审呐？还有没有点人权呐？啊！保持安静！你们到底审不审呐？我都困了。你不审的话，把我送回去睡觉吧。怎么来这么多人呐？哦，你们刚才在外边，不会是在商量怎么对我刑讯逼供吧？来，老子都被判死刑了，老子怕你们呢啊！来，尽管招呼。老张，我再给你5天时间，查明嫌疑人过去还杀了谁。署长，这可能是嫌疑人为了故意拖延时间，故意这么说的。5天？老子给你5年，你他妈也查不出来。5分钟。我来审。给我5分钟，我让他交代。你个小屁孩，你懂什么？吴心言，管好你弟弟。署长，他们怎么能让一个9岁的孩子办案呢？这简直是胡闹啊！小吴，你弟看过案件卷宗，这是违反纪律的。署长，我给我5分钟，破不了案，伯伯可以处分我姐。什么？署长，给我弟弟5分钟时间，破不了案，我愿意接受任何惩罚。署长，他们怎么能让一个9岁的孩子办案呢？这简直是胡闹啊！行了，署长，您不能对他们这么放任。这个5分钟还是耽误得起的。你既然说他是神童，而你又立下军令状，那我就给你这5分钟。好，就5分钟。小南呐，你呀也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呀。说实话，这街坊邻居的可没谁夸你聪明啊，你挺笨的。这之前呢，也不知道是谁教你的那些东西。看现在这个情况，没谁教你了吧？就你审我呀，孩子，现在时间不早了，你也没事了，还是赶紧回家打游戏去吧。啊，11年前到13年前，北方安宁省入室杀人，被害人为女性，悬案未侦破，现场并未留下指纹、DNA 等痕迹。像这种当年未侦破的大案，怕是符合以上条件的案件没几个，甚至可能只有1起。我知道，直接告诉你，你肯定不服。我让你死个明白。哎呀，小孩子呀，人不大，口气挺大的呀。你在杀害张霞后，你伪造现场，回家清洗，并利用她的尖叫声让警方误判了张霞的被害时间。你利用这个时间假装上网，留下电脑浏览器记录，给自己制造了不在场证明。我说的对吧？这我都已经招过了，还用得着你分析啊？我是想说，你杀人后的冷静，有极强的心理素质与反侦查力。你不是一个普通人，这只有2种可能：第一，你是个疯子，内心很扭曲的变态，熟读法律，钻研犯罪；第二，你杀过人。你怎么就知道我不是个变态呢？你搬来10年，如果你真是个变态，你不可能忍到今天。我这都是你的胡乱猜测。你不知道你最大的破绽是什么？你做了很多自认为自己很精巧的事情，有着超乎寻常的执行力，但你却没逃走。站在你的角度，我得到了2种答案：
第一，直接逃走太明显，住得那么近，谁在张霞死后谁失踪了，谁就是凶手。第二，你不想破坏自己如今安定的生活。根据你的第一次笔录，你是北方普陵省人，父母双亡，10几岁便远走他乡，来到南部辗转多地打工。10年前定居于槟城，靠打零工过活，很少社交，未婚未育。而根据其他邻居的笔录，关于你的事也提到了你性格内向、沉默寡言，甚至可以说是孤僻。如此能说会道，你真的是孤僻吗？逃了10多年，伪装得很辛苦吧？你自述没有任何亲人朋友，也就没有人证明你的过去。本市定居10年来，你拒绝社交，跟谁都不熟。反侦查意识不是与生俱来的，你必然看过大量相关书籍。或许你自己都没意识到你身上的味道有多重。味道？什么味道？逃犯的味道。你这种人，如果不怀疑你还好，一旦盯上你，实际上你处处都是破绽。你过去10年给人留下的印象，完美符合一个逃亡者潜藏着的特征。而你在本案侦办过程中的表现，也证明了你过去10年时间是在伪装。杀人后的冷静，极强的心理素质，性格的伪装，拒绝社交，隐藏自身，单一条件或许说明不了什么，但若汇聚在一起，你不知道你身上味道多重吗？10年来，你每日惶惶不安，每一次警笛声响起，都让你恐惧。你活在焦虑里，烟瘾很重，你不敢与任何人深交，你害怕别人了解你，甚至你现在这个王胜利的身份都可能是冒用的。而你却住在刑警家楼下，你想要灯下黑？哼，你想要掌握本地警方的第一手动向。你杀过人，对吧？但是那又能怎么样呢？警察抓人是要讲究证据的，就靠你这么一说，我就成杀人犯了。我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用什么方式杀的人？你没有证据，你没有线索，对吧？对我个人而言，你这个人以你的行为就是线索。时间也差不多了，既然你已经承认人是你杀的，那么我就长话短说。第一，你曾经是个小偷，做过入室盗窃。小南，你依据什么推断的？报告需要写清楚。因为张霞被害现场的盗窃痕迹是专业的，一个入室盗窃惯偷会很清楚哪里可能有财物，哪里没有。而在张阿姨被害现场，距离门口最近是鞋柜，还有厨房橱柜、洗手池台下柜等位置，并无翻找痕迹。而诸如茶几、电视柜、衣柜，包括挂有常穿外套的衣架上面的衣服，这些可能放有老旧手机、首饰、现金的位置，全都被翻过。你伪造盗窃现场，但你出于过往的入室盗窃经验，或者说是出于行为本能，留下的盗窃痕迹极为专业。这证明了你过去是个惯偷，是不是？第二，王胜利自称他来自于北部3省之一的普陵省，10几岁便远走他乡，距今30年。你说谎了。
如果王胜利真少年时就来南部，他的口音应该早就变了。可他没变，他虽然极力克制着自己，但偶尔还是会暴露。谁啊？王叔是我。小南呐，咋的了？北部3省以安宁省口音最重，也最容易识别。如果我没听错的话，你应该是安宁。第3，既然王胜利乡音难改，那么我认为，在他成年后的很多年，他都待在家里，因此他正是在第1次杀人后才逃离了家乡。第4，王胜利身高167，身材瘦小，他杀害的若是一个成年男性，且自身没有暴露，那么难度更高。因此，我倾向于他杀害的是一名女性。第5，人是有行为惯性的。王胜利在杀害张霞后，身旁就是张霞的尸体，他却能够从容地清理痕迹，伪造现场，甚至他还能想到把现场伪造成入室盗窃这一点。我认为，王胜利在冲动杀人后能有如此高的执行力，与他过去经历过相似场景有关。别说了，别说了。第6，一个人在杀人后，往往都会东躲西藏一段时间，关注一下案情进展，然后找个地方安定下来。王胜利是10年前来槟城的，这是他最后躲藏地。这10年也说明了王胜利不是一个爱换地方居住的人，不然应该死定了。我认为他上次作案时间应该是在11年前到13年前之间。综上所述，时间11年前到13年前之间，地点安宁省，案件类型入室盗窃，被屋主发现后而怒而杀人，被害人大概为女性。因王胜利此前嚣张太过，声称5年以后破案，判断现场并未留下 DNA、指纹等直接性证据，所以他才会如此自信。姐，符合以上所有特征的案件找到了吗？目前有2个，如果排除 DNA 和指纹这些直接性线索的话，剩下1个。12年前，安宁省会凤阳市616灭门惨案，死者是一名成年女性与2名婴儿。都是他胡编乱造，都是他胡编乱造，都是他胡编乱造！你们没有证据，你们没有证据，真的没有吗？没有！王胜利，你要干什么？给我走！坐好，你们走！坐好，老实点！不是我，不是我，我跟那个案子没有任何关系，没有任何关系。如果没有证据，那你在害怕什么？确实应该没有 DNA 指纹的证据，但只是没有什么直接性的证据。你搬来10年，惶惶不可终日，你到底在怕什么？是有证据的，对吧？一起凶杀案至少要调查半年以上，所有线索全断，无法继续追查，才会暂时搁置。期间会有成百上千人被调查，庞大的调查信息里会有很多佐证，很多间接证据。只是因为你当初是随机作案，你从未被列为嫌疑人，也没有在你身上核对，所以才让你暂时逃脱了法网。而现在，我们已将你与616案联系到一起，你逃不掉的。署长，我提议联系凤阳警方，把616案的全部档案调出来，并请凤阳警方派遣当年参与过此案调查的老刑警来本市协助办理此案。我同意，报告可以回来再补。你现在马上联系凤阳警方。是。赵叔，
等一下，算上那边整理资料的时间，最晚后天到，满打满算3天时间。无论你交代与否，616案必破，你何必死熬着？大家都很累，不如简单点。我现在只需要你回答我，616案是你做的吧？616案是你做的吧？都到这个地步了，你还不交代？616案要是与你无关，刚刚激动什么？说话！王胜利，你再负隅顽抗，没有任何意义。你是不服我吗？因为我才9岁就抓到你，实际上这次没有我，你也会被警方抓到。你杀张霞可不是随机作案，就算没有我，警方只需要多几天时间，也会查到你与张霞的关系。是的，这种死硬分子交给我吧，我保证今晚就让他开口。我可以保证，在凤阳警方抵达前，让他交代所有的犯罪事实，可以直接结案。我都审差不多了，哪轮到你啊？退1万步来说，也该是我姐来审。什么叫审的差不多？他并没有交代所有的犯罪事实，而且也没有直接的证据。等凤阳警方来了，补充了证据链，也都是间接证据。零口供送审非常麻烦，也许还会拖得更久。署长，对付这种死硬分子，必须要攻破他们的心理防线。你姐才从警几年呀？她审得明白吗？那照你这么说，那我才9岁，我审得明白吗？你要是真有本事，你就让他开口，否则不要影响我们办案。好，姐，我相信你，一定会有办法让他开口，对吧？啊，我我才9岁，警署里的功劳也不可能给我，报纸上都不能写我是吧？现在你知道叹气了？我哪儿叹气了？那个王胜利，我可以告诉你，是交易。对，交易。我可以和你做个交易，如果你承认616惨案是你做的，并且详细供述当时的犯罪过程，我们查了属实，我就可以告诉你，张霞被害那天为什么不接你电话，她到底去干了什么？张霞是否有其他男人，以及当天去做什么了？对，就这意思，我弟说的没错。其实这也不仅仅是交易，而是我非常想让你知道，干脆点儿，你承认作案，我告诉你答案，你交代犯罪过程，我可以给你看张霞的体检报告。你说的算吗？我同意。谢谢伯伯。我最后问你一遍，12年前发生于安宁凤阳的616案是你做的吗？这个案子616案是你做的吧？是我做的。这案子是我做的，人全都是我杀的。我出去一下。你快告诉我。你知道我为什么想让你知道吗？什么？我想让你知道你多该死。什么意思？在张霞被害的6天前，她突发身体不适，并去了医院，在医生的建议下做了穿刺活检。
案发当天，张霞再次前往医院复诊，并拿了活检报告，她得了肝癌。张霞并没有你所认为的其他男人。根据张霞与闺蜜的聊天记录，张霞在得知自己生病后，第一时间是想到女儿学费，然后才是自己治病。她知道你这10年生活低调，有一些积蓄，但她却从未想过让你出钱。她确实是想跟你分手，但她是不想拖累你，而你却杀了她。你真该死！这是张霞的体检报告，如果你还有兴趣的话，可以给你看。先老实交代犯罪过程吧。你等等！胡局长，你让他们进来枪毙我吧！人都是我杀的，你让他们枪毙我吧！我他妈该死！我他妈该死！我该死！你老实交代案情，你交代的作案过程必须要跟案件细节对得上，这才是你要做的。法律自然会惩罚你，真是神经病。小南是吧？吴楠。楚阔海，楚伯伯好。哎，好，真是神童啊！哪里有什么神童，还不是我姐教的好，离不开我姐对我的耳濡目染。我明白，也是啊，你才9岁，不管是面对上边，还是面对大众，你都不适合出现在凶杀案的报告里边。既然你代表你姐侦破此案，那这2个案子的首功自然是她的了。放心。楚伯伯，那有奖金吗？我想换台电脑。有，731案能够迅速侦破，书里自然会有嘉奖。另外啊，616案既然当年没有侦破，肯定要向社会征集线索的，应该有几万块奖金。是的。案子不是小吴破的呀，他本身就是靠着走后门的关系才被调入总队的。他能力不足，如果这次把首功给他，难以负重啊，还会引起更多的非议。有病就去看，没事老嚼舌根干什么？小鬼，你骂谁呢？我没骂人啊。你刚才说谁有病？你呀，嘴唇发紫，口呼吸，筒状胸，偶尔咳嗽。我真心建议你去医院看病，病得不轻，再晚说不定就来不及了。你这孩子到底还有没有教养？到底谁没教养？说谁走后门呢？你一把年纪了，还妒贤技能，争功夺利的。你什么你？我姐今年27，5年前从东南警校毕业，2年特警，拿过2次东南警界女子格斗冠军，1次射击冠军。之后，我姐转去基层，从民警做起，也是冲在了第一线。3年前梅河区闹市劫持案，是我姐与人质交换，最终制服歹徒，差点被抹了脖子。前年那场爆炸案，要不是我姐枪法够准，用手枪打中了120米外的目标，说不定还要炸死多少人。去年联合行动追捕逃犯，我姐身中2刀都能制服逃犯，在家足足躺了3个月才养好。在那几个月前，是，我承认，我爸妈6年前因公殉职，我姐在晋升过程中确实受到了一点照顾，包括去年调入总队，继承了父亲的警号。但我敢说，我姐没有走后门，
他每一步都走得堂堂正正。他是一个优秀的刑警，容不得你来抹黑。舅舅提过很多次，想把我姐调到他那边去，待遇肯定比这里好。但我姐不同意。按照我姐的话说，这里是我爸妈守护过的城市，她要继承爸妈的志愿，继续守护这里。你说的好像就跟谁没负过伤似的啊！在这里的老刑警有一个算一个，谁没有在一线拼命，谁没负过伤？行了，这是负伤的事吗？我姐破格提拔，不是立功就是拼命。你说谁走后门？那行，现在领导不是在吗？你说是谁给我姐开的后门？啊？我也是听手里都这么说的。行了，你跟个孩子呛什么？嘉奖的事儿就这么定了。小吴辛苦了。追凶极恶，行警使命，不辛苦。小南，姐，你回来啦？好困啊。姐，刑警不是忙的时候忙死，闲的时候特别闲吗？这才破了大案，你就休息一天，又开始没日没夜的忙啊。清理积案专项行动，所有人都在加班。不行了，我要睡觉了，乖啊。姐，你醒了？是啊。你说，谁家弟弟这么聪明，还会破案啊？这算什么？这么简单的案子，非要本神童给你推理一番。说你胖，你还喘上了是吧？本来就是嘛，这么简单的案子，我分分钟破解。你又是没日没夜的忙。你这是薯片吃多了中毒了吧？行，你要这么聪明，我考考你啊。来，分分钟把这个案子给我破了，给我看看。去年12月份的案子，大半年了。好家伙，档案这么厚，还没查出来。死者宋东，男，51岁，食品厂老板，与妻子离异多年，有2个已经结婚的女儿。去年12月13日晚10点左右，工厂保安周路在巡视时，门怎么没关啊？发现老板宋东死于总经理办公室，而后报警。警察随后赶到现场，经法医现场勘查，宋东是坐在椅子上，被人从后面用塑料绳勒住脖颈，窒息而死。死亡时间约是晚上9点10分左右，窗户没有撬锁痕迹，也并未上锁。初步推断，凶手翻窗潜入办公室行凶。警方在现场发现了10多人的脚印，43码登山鞋印，被认为来自凶手。经调查，当天宋东是下午4点回到工厂，6点在食堂吃的晚饭，约6点半回到了办公室，之后再也没出来，直至被保安发现尸体。保安发现前，最后进入了案发现场，是采购部负责人康婷婷，向宋东汇报过期面粉退货情况。来，案发后半个月，我们根据上百份口供，最终确定了这3个嫌疑人。前员工李泰个人原因离职后被扣了1个月的工资，曾多次来工厂讨说法。案发前3天，李泰讨薪时被打。面粉厂老板冯群因过期面粉退货事宜与宋东发生纠纷。财务傅娇娇原本是普通员工，因成为宋东姘头，一跃成为工厂财务主管。案发前曾多次挪用公司公款，并因此与宋东发生争执，被宋东殴打。此时工厂人尽皆知。
特别是这个傅娇娇。宋东死后，他还参与了财产争夺战，而且他说他跟宋东是事实夫妻。在调查的第2个月，就把他列为了头号嫌疑人。虽然他有不在场证明，而且以他的体力不可能杀人，但也不排除有雇凶杀人的可能。可是我们警方在随后的调查里没有任何结果。姐，你们所列的这3个嫌疑人，可能调查的方向全错了。你有什么发现？还没有。没有？你说个屁呀！也不是说没有。案子已经过去大半年了，很多线索都已经被破坏，或者是被凶手隐匿。不过，仅从你带回来的这份档案来看，我有10几个怀疑对象。10几个？对，站在凶手的角度，考虑到人性，因为利益，因为感情，因为仇恨，熟人作案，预谋杀害。宋东的人际关系太复杂，有很多人被值得怀疑。果然啊。什么？我就不应该给你看卷宗。为什么？小南，你现在虽然是我们警署的名人，大家都说你很聪明，善于推理，可是你毕竟才9岁，没有系统性的学过刑侦。事实上，你能想到的，我们全都调查过，几10个怀疑对象，我们才筛出了这3个嫌疑人。上百号人的专案组，足足查了3、4个月。而且时代不同了，正如你所说，713案，如果再给我们多一点时间，我们肯定能调查清楚王胜利跟张霞的关系。12年前的616灭门惨案，虽然是随机作案，但是入室，在现在这个时代，以现在的公共监控密度，还有侦破技术，凶手不可能逃得掉。姐，你为了打击你弟弟，还真是煞费苦心啊。小南，我真的没有打击你，你真的很聪明。我也希望你考上警校，成为一名刑警。毕竟，咱妈的警号还等着你继承呢。好啦，档案你也看到了，你也没有列出个直接嫌疑人，证明你这一套刑侦推理是破不了案的。而且你才9岁，我也不可能带着你东奔西跑走访调查吧。而且这个案子没有新的线索，根本不可能重启调查。要不是因为这次新案行动，我觉得我们应该试试。姐，你带我去警署吧。你要干嘛？你这里档案不全，最重要的工厂监控只有一些截图照片。只要你给我利用你们警队的资源，我说不定，不，我保证3天我给你找到凶手。3天？你刚刚跟我说分分钟。我们上百号人的专案组查了那么久都没查出来，你3天就想破案，牛皮吹上天了吧？哎呀，分分钟只是形容词。只要你给我更全面的案件信息，3天破案，绰绰有余。姐，我知道这违反纪律，要不你跟赵叔说说，通融通融。要不你先把监控硬盘拿回来，先让我看看。小南，你说偶尔去警署，帮我们参与调查办案，没有人说什么。可是如果是去参与案件的长期侦办，对谁都说不过去。跟赵队说，他可能同意让你去，可是破不了案，我们从上到下多少人要受处分？哎，孙队，你过来了。小南在家吧？我来看看我们的小英雄。哦，在，进来吧。孙队，有什么事儿现在过来啊？小南，还生叔叔气呢，叔叔跟你道歉好不好？这次能破案，多亏了你，你是我们的小英雄啊！小南，
孙叔叔都跟你道歉了，你就别闹脾气了。孙队，不好意思啊，小南被我惯坏了，我也管不住他。不碍事啊。道歉一点诚意都没有。啊，你说咱俩打的那个赌啊？不至于，我怕折寿。那是什么？哦，我知道了。听你说，等奖金下来，你想买个电脑是吧？这样，你想要什么，叔叔给你买，好不好？哎，我们家里虽然不富裕，买电脑还是买得起的。小南，你别太过分了。没事。那小南，那你想要什么呀？你有什么要求，尽管跟我说，叔叔啊，保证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的。我想去警署。去警署？干什么？破案。破案？1213案。这个案子难啊。这个案子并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复杂。或许此刻我心里的头号嫌疑人就是真正的凶手。给我3天，让我用警队资源，一定能破案。3天？对，就3天。这个案子100%是熟人作案，不存在随机作案的可能，我一定查得到。行，走，咱们现在就去队里。不是，孙队，小南他……放心，老郑那边我来说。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怕我们都会受到处分。小吴，我们刑警的第一使命是保护公民，打击犯罪，破案是我们的第一要务。在以往的案件侦破中，我们也曾接受社会有能力人士的帮助。在前几年毒虫案中，如果不是曼河大学的生物学教授帮助，我们也不可能破案。小南虽然才9岁，但他的能力是有目共睹的。就这么决定了，快走吧，出了事儿我扛着。孙叔有魄力。哼，你小子肯叫我输了是吧？小南，这是目前所有的侦办档案，你看还需要什么？我需要宋东更为详细的家庭资料，包括他的前妻、2个女儿、父母、2个兄弟、侄辈、亲属，最好有照片。另外，我还需要知道宋东死亡后，他的遗产都被谁继承了，包括工厂、房产、现金资金去向、银行流水等等。孙叔，咋啦？小南，你现在开始指挥补充侦查了，你是不是真的发现什么了？一些吧，说了你也不信。行，小张、小陈，过来一下，补充侦查任务。小南，你发现了什么？先告诉你姐呗。我乱猜的，不一定对，需要验证。你什么都不知道，就敢指挥这个指挥那个的，这里可是警署，是不你孙叔给你点好脸，你都不知道自己是谁了。哎呀，不要说的那么难听嘛，放心，我绝对不会让孙叔挨处分的。小南，这30倍播放卡得跟 PPT 一样，你这看什么呢？看人呢。人？这个食品厂可是有200来个员工，每天人来人往的，光厂区监控就有12个，你这30倍快进，能看出什么呀？首先，这12个都是广角监控，覆盖范围极大。按照正常人的步行速度，出现在监控里后，半分钟内走不出去，所以我不会错过每一个出现在监控里的任何人。其次，我是神童嘛，我都记得住。哼，哈哈。可是这个案子，我们派了3个人，将案发前7天的所有监控完完整整的看了一遍，并没有发现嫌犯的任何线索。我找到了。啊，你找到什么了？这案发前2天，午休时间到处都是人。小南，你看出什么了？老钱，有事吗？出来说。
孙猛，你怎么回事？怎么又让他来队里，还指挥上了啊？老钱，你什么意思？我什么意思？你这是在胡闹！你喊什么？这事我跟老赵说过了。哎，你少拿队长来压我啊！我告诉你，孙猛，你行啊你竟然敢无视纪律！老钱，我知道713案没让你们二组参与，你气不顺。别说没用的，我在说的是纪律，纪律！你这是胡搞乱搞，你这是在犯错，懂吗？行了，老钱，咱俩是平级，还轮不到你来跟我谈纪律。哎，你孙猛，行啊，你给我等着！孙队，要不我们还是……没事，你们忙你们的，破案要紧。署长，国刚，什么事这么着急啊？我听小王说你来了一上午了。署长，我要举报孙猛和赵成龙以权谋私，简直是胡搞乱搞。国刚，小点声，注意影响，慢慢说。署长，现在重启1213案的调查，孙猛不知道出去走访找线索，反而又把吴新言那个弟弟找来了。现在整个专案一组被一个孩子指挥的团团转，这难道不是乱搞吗？吴楠，对，就是他。现在整个警局都把他传得神乎其神，说713案是他一个人办的，把所有一线干警的功劳全抹杀了。处长，我记得您上次在会议上一再强调纪律，可孙猛完全无视您的话，已经开始乱搞。我看他为了功劳都快失心疯了。哎，行了，国刚，你也不用这么激动，你先去吧。这件事啊，我会处理的。哎，去吧。是。推理到这一步，我几乎可以确认凶手就是他，因为他在作案前做了充足的准备，所以还需要更多的补充侦查，完善证据链，尤其是他伪造不在场证明的证据，必须查清楚。从逻辑上来讲，他作案的可能性有80%。真的神了啊！喂，署长，我这正要……马上到我办公室来。是。老赵，你这不是瞎胡闹吗？署长，气大伤身，是不是那个钱国刚来过了？你怎么这么糊涂啊？这老杨眼看着马上就要退了，你该来当这个副署长了。你这个时候，你怎么还这么胡闹啊？就孙猛那个脾气，跟火药桶似的，你怎么也跟着一起？不是，署长，其实什么不是啊？你让一个9岁的孩子来指挥你们，这传出去什么影响啊？这事如果要传到视听里，你什么责任？我认为我们做刑警的，一切以破案、为被害人讨回公道为目的。至于方法，行，破案，你说的轻松。1213案，当时我们查了多久？派了多少警力？排查了多少人？结果呢？线索全断了。这不是靠简单的推理就能够破的案。我承认，吴楠他确实擅长推理，但他没学过刑侦呐。我劝你啊，不要异想天开。他是个好苗子，但他不是神仙。署长，他只要能破案……哎，停！署长，我实话跟您说了吧，其实1213案，吴楠已经发现了一些非常重要的新线索，基本上可以敲定犯罪嫌疑人了。只不过还要做一些补充的侦查，因为推理的因素比较多，实质性的证据还有所缺乏。你有多少把握？吴楠认为有90%，我认为50%。署长，其实我想，关于这个案子，它有一定的特殊。
老张，我再劝你一句，这件事无异于赌上你的仕途。如果案子破了，你就是副署长；如果案子没破，这么乱搞，你知道后果，你要考虑清楚啊。署长，我明白，我都考虑清楚了。破案要紧。行，去吧，有问题及时向我汇报。是。听说了吗？那个1213案没有新线索，还要限期破案，拿什么破呀？我需要嫌疑人案发后到现在的资产变化，我还需要他的通讯记录、各大软件聊天记录，以及嫌疑人更加详细的背景资料、人际关系，主要是他弟弟的资料，全部都要。可以确定他伪造了不在场证明。抓人吧。好，开始行动。小王，你去联系曼和警方，把所有的资料准备好。老孙啊，监听设备一定带上。 OK。等一下，署长的电话。喂，署长，有人向市厅举报，说你们无组织无纪律，听了一个9岁孩子指挥，胡乱办案。刚才市长亲自给我打了电话，让你们马上停止对此案的侦查。市厅检察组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可是我们现在马上就要……没什么可是，等市厅检察组过来，你们准备交代情况吧。老赵，怎么了？有人匿名举报，市厅打来电话，让我们停止一切办案行动。检察组这就下来。谁举报的？这不是添乱吗？赵叔，检察组什么时候到？一会儿吧，中午之前就能到。那还来得及，我们准备一下，我来处理检察组。你？老楚啊，你说说你是怎么搞的呀？啊，咱们市今年工作的重点就在刑侦方面，你到底……何市长，其实这件事，也不是。来，咱们进去说吧。你看看这干什么呢？简直是无组织无纪律！赵成龙呢？你马上去把他给我叫过来。是，我马上把他叫过来向您汇报。您先，请。起立，起立。市长好。好，大家好啊，都请坐啊。这是怎么回事啊？你们等一下。来，您这是搞什么呀？啊，给我下马威啊！不是啊，何市长，我实话实说了，这个案件有新进展。那个小孩他破了713案，是有能力的。其实不是赵成龙糊涂啊，而且他9岁，他闹啊，我也拿他没有办法。而且案子如果破了，是吧？胡闹，简直就是胡闹！何市长，警员们都等着呢。您看，您来都来了，要不您先……老赵，你出来一下。是。市长，小赵，你是怎么回事啊？你市长，其实1213案我们已经有了突破性的进展，可以马上向您汇报。都坐吧。离军令重了。就他。还吃啊？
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还有伯伯，你们好，我叫吴楠。下面就由我来分析针对1213凶杀案的分析推理过程以及结果，开始吧。从这一点，大家请看，这是1213案死者宋东的人脉关系。被害人宋东，男，51岁，郊区新力食品厂老板。去年12月13日被人勒死在自己的办公室，后有保安发现其尸体。根据警方的前期调查，已经排除了数十名嫌疑人以及3名重点嫌疑人。因此，我重新分析了宋东的人脉关系、家庭情况。从我们最初的掌握情况来看，宋东的死亡无非是仇杀、情杀，或者是因为钱。熟人作案的可能性高达90%以上，但不排除雇凶杀人的可能性。有道理啊，说的有道理，说的有道理。但对我个人，再结合实际情况，宋东的死必然是熟人作案，并无故凶杀人的可能。因此，我将侦查重点放在……小朋友，打断你一下啊。您说，1213案件是去年年末的头号重案，我也看过卷宗。据我所知啊，被害人宋东，他是本市知名的企业家，他的社会关系极为复杂。被害之前，他有多重官司在身。那我要问你了，你是基于什么样的理由或者是线索，直接将雇凶杀人的可能性给排除了呢？凶手作案的方式很复杂。复杂吗？很复杂。请你详细说说。我之后会说到，请您不要打断我的汇报流程。吴楠，这位是何市长，注意你的态度。坐下。你继续说。宋东因家暴等原因13年前离异，前妻冯冬梅带走了2个女儿。宋东与女儿的关系非常冷淡，直到4年前，前妻冯冬梅去世，宋东与女儿的联络渐多，关系逐渐缓和。在我初次看完卷宗时，我个人认为宋东的死是因为钱的可能性最大。首先要怀疑对象是财务主管傅娇娇，她是宋东的姘头，并在宋东死亡后参与了遗产争夺战。但我很快又排除对傅娇娇的怀疑，因为经过分析，我发现活着的宋东比死亡的宋东对傅娇娇的好处更大。事实也确实如此，傅娇娇还没嫁给宋东，打官司也没拿到任何遗产。因此，我转移了分析重心，将注意力放在了宋东的家庭上。他有2个关系不怎么好的女儿，看图，大女儿宋茜，女27岁，4年前结婚，丈夫苟洪涛。在宋东死亡前，2人定居于曼河市，开设了一家很有规模的连锁快餐店，育有1女，已经1岁。二女儿宋阳，女25岁，2年前结婚，丈夫张科。在宋东死亡前，夫妻2人也是定居于曼河市，都在外企上班，未生育。我记得刑侦上有一句名言，叫做大胆假设，小心求证。宋东的死跟他2个女儿有直接关系。其实我也怀疑其他人，并做了补充侦查，但那些已经不是重点，暂且不说。我就说我为什么怀疑他们。你这个假设不算大胆吧？宋东死亡后，他的遗产被2个女儿继承，他们成为了宋东死亡的直接受益人，所以在案发后的第一时间都被我们列为了重点怀疑对象。当然也包括他们2个人的丈夫，我当时也在专案组，我亲自带队去曼河进行了调查，他们确实都有充分的不在场证据，所以很快嫌疑就被排除了。你能别打断我吗？那我继续说。第一，他们与宋东的关系不是很好，当年家暴离婚，可以说是他们的童年阴影。在前妻冯冬梅去世前，宋东几乎见不到女儿。第二，宋东可能会再婚，再婚的对象就是傅娇娇。宋东51岁，傅娇娇36岁，相差15岁。宋东身体不好，死亡前已经2鬓发白，若2人成婚，可以说是老夫少妻。根据之前的调查取证，傅娇娇与宋茜、宋阳在宋东死亡前3个月有过频繁的通话，
而根据之前食品厂财务室员工的证词，傅娇娇曾在电话中与宋茜、宋阳发生过激烈争吵。宋茜、宋阳以及他们的丈夫还来过新力食品厂与傅娇娇发生冲突。为什么？是啊，确实是个为什么？因为钱。宋冬身体不好，他们怕傅娇娇嫁给宋冬，将来会拿到宋冬的所有财产，甚至他们知道自己与父亲关系不好，他怕宋冬在傅娇娇的蛊惑下提前立下遗嘱，将财产全部留给傅娇娇，所以他们将傅娇娇视为眼中钉。然而傅娇娇没有被害，死的却是宋冬。这部分先推理到这里，我们再来换个角度。请看，这是新力食品厂12个厂区监控，每一个监控都覆盖大量厂区范围，只在厂房后、办公楼后存在监控死角。所以我认为杀害宋冬的是熟人，才能对新力食品厂熟悉，所以才能在作案前后完全避开厂区监控。宋冬死亡时间是在夜里9点10分左右，凶手是从后窗翻入办公室，从后用绳子勒死了宋冬，又翻窗离开。那么疑问出现了，凶手是如何打开窗户的？这很重要。对呀，怎么打开的？对，当然可能就是宋冬忘了关窗户，但去年12月冰城早已降温，全天气温维持在12度到17度之间，而警察接到报案赶到现场时，空调制热是开着的，那么也就是说宋冬不应该开窗户。另外，宋冬办公室的窗户是平开式，并非横拉式，此类窗户还有气密胶条，在关闭时如果不反锁锁好，窗户会弹开缝隙，很难关严。而在正常人使用的情况下来说，关窗户时一定会随手锁上。以上我有充足的理由判断，被害人宋冬在死亡前理应是在屋内吹着空调，而窗户属于内部上锁状态，而根据现场勘查，窗户已经打开状态，且并未破坏，这就很奇怪了。凶手既然是翻窗进，作案后又翻窗离开，那么凶手一开始是如何在外面打开窗户的？是啊，这个问题。是啊，咋进来的？这真的很重要。刚刚这位伯伯问我为什么直接排除雇凶杀人案，凶手作案看似简单，实际上却做了许多准备。凶手需要潜入一个满是24小时的监控工厂，打开那一扇根本不可能打开的窗户，在作案后全身而退。从作案风险、从复杂性来说，这不符合一个被雇佣亡命徒的作案特征。如果真有一个这样被雇佣的傻子，站在便于谋杀的角度，我认为凶手一定会在工厂外蹲守，寻找夜黑风高制造车祸的时机。宋冬经常深夜独自开车回家，新力食品厂属于郊区，回城的路上需要经过一段没有任何监控的郊区土路，那才是最佳的动手地点。只要有一点小刮蹭，将宋冬骗下车，亦或者蹲守在宋冬小区的门口，等待最佳的时机。这些方法比本案作案的方式简单也安全得多。等等，小朋友，刚才你说的是有些道理，可是你要考虑的是，雇凶杀人，雇佣的如果不是外人，如果是食品厂的员工呢？我考虑过，新力食品厂直至案发时，在职员工共276人，男员工有107人，女员工169人，所有员工皆无案底。你觉得谋杀是一件很简单的事吗？拿一笔钱，普通人就敢杀人？可是有些人……我知道，有些员工本就与被害人存在严重的矛盾，而根据现场调查，和离职员工在内，一共有7人跟宋冬存在严重矛盾。他们的名字分别是霍俊生、冯娟、苏广利、王二虎、魏坤、韩浩、李泰。而在案发前，霍俊生和冯娟夫妇早已去外省打工，被排除嫌疑。王二虎因工伤赔偿纠纷已经闹了小半年，但他右手残疾，无作案能力。苏广义、魏坤、韩浩皆有不在场证据，李泰拿不出不在场证据，也曾被列为重点嫌疑人。最后，根据一段城区交通监控，确认李泰当夜行踪，
也被排除嫌疑。还有问题吗？没问题，那我们继续。还是刚刚那个问题，凶手是如何在外面打开窗户的？我认为凶手应该提前进了办公室，提前将窗户打开，并将窗户掩好，伪造了窗户锁好的假象。宋东没发现这一点，之后凶手才能顺利进去。因此，我查看了宋东死亡前几天工厂的全部监控。原来问题出在这儿啊！这样听起来也挺合理的。工厂一共有12个厂区监控，6个厂房监控，4个办公楼监控。这是案发前2天，去年12月11日中午11点24分，办公楼东走廊的监控画面。这个人进入了宋东的办公室，不知做了什么，又从办公室离开。而这一天，根据监控显示，宋东上午根本就没在办公室，他是在下午3点多才到的。所以，这个人是趁宋东不在的时候，独自进入了宋东的办公室。他在干什么？我也不清楚。拿资料、整理文件、打扫卫生，不，都不是。以上那些情况我都已经筛掉了。在宋东不在的情况下，进入其办公室，往往都是需要一个极为正当的理由。而这个人，我不觉得他有什么正当的理由，他就不是新力食品厂的员工。视频截图可能看不清楚，但经过特征对比，几乎可以确定，这个人就是宋东的大女婿苟洪涛。还真是啊！案发前2日中午，趁宋东不在的时候，苟洪涛进入其办公室，停留7分钟才离开。他去做了什么，我也不得而知。但我认为，他把办公室的后窗打开，利用东西将窗户掩好，为谋害宋东做了准备。确实是一种非常大胆的设想。很异想天开，对吧？我为什么要这么说？但是，小朋友，不好意思啊，我再打断你一下。您说，你的关于窗户的推理呀，有道理，不过呀，也只是推测而已，并没有任何的实证啊！尤其是对苟洪涛曾经进入办公室的这段分析啊，我觉得完全是主观臆断。根据我上次看过的报告啊，宋东和大女儿一家在最近的1年内来往极其频繁，而且其女婿苟洪涛也曾经多次去厂里头找过他的岳父宋东。你所发现的这一次啊，其实并非是第一次啊。那你看啊，我可不可以这样来推测啊？苟洪涛在案发前2日去找宋东，进到厂里之后，发现宋东没有在办公室，他就在办公室坐到沙发上等了一会儿，等过之后他才离开，这样也有道理，对吧？而你呢，直接认为他这么做是为谋杀在做准备，这样是不是过于草率啊？但是我刚刚说了，但是什么呀？确实，仅凭这段监控不足以证明什么。但是，12月11日中午11点24分，苟洪涛走出办公室。11点36分，苟洪涛进入公共食堂。11点51分，苟洪涛走出食堂，点了一支烟向北走。11点52分，苟洪涛从1号厂房北侧的监控下经过。11点56分、12点03分、12点09分、12点15分、12点36分、12点44分、12点48分，苟洪涛分别从1号厂房南、工厂南墙、西侧甬道转角，2号厂房工厂南墙、工厂西墙、2号厂房东厂东墙、办公楼向东北角的监控下经过。工厂一共有12个厂区监控，在短短的1个小时内，全部拍到了苟洪涛的身影。这说明什么？他在干什么？说明他今天进入办公室后不知道做了什么，先去食堂吃了饭，而后趁着中午人多，厂区各处都是人的时候，混在人群里，以最不起眼的方式抽着烟，假装打着电话，走走停停，围着工厂转了完整一圈，仔细观察工厂地形。更重要的是，观察了监控。苟洪涛认为，只要趁着中午人多，三两抽烟闲聊，他混在人群中，
就算被监控拍了下来，每个监控画面里的人都不一样，也没人会发现他。正常情况下确实如此。前期调查中没人发现这个，但我发现了，并将信息串联到了一起。而我所截取的这些，都是苟洪涛不仅从监控下经过，还在观察监控。这不是正常人该有的举动。就算有人注意到1次2次也就算了，没有人会全都看一遍。而苟洪涛全都看了。最后12点53分，苟洪涛进入门卫监控室，停留了6分钟离开。他更加直接的去了监控室，只是装出一副路过进去闲聊的样子。我认为他是进去观察了监控的真实拍摄范围，所以他心里在想什么，他的计划是什么。推到这一步，我几乎可以确定苟洪涛与宋冬的死脱不了关系，因为他是唯一一个宋冬死亡前几日内唯一一个观察过工厂地形以及监控拍摄区域的人，唯一一个。实际上，早在我来警署的第1天，我最先看的就是监控，而当天苟洪涛就是我心里的头号嫌疑人。之后几天的补充侦查，少数是为了排除偶然性，绝大多数都是为了针对他。而我能不能打断一下？我刚刚又重新看了案发后最初的调查资料，以及苟洪涛的口供。他的笔录中写得很清楚，在12月11日，他确实去过工厂。当晚，他又乘坐动车回到了曼河市。案发当天，他从曼河乘飞机飞往京都。被害人宋冬死亡时，苟洪涛正在飞机上。之后，我们也经过调查，确认苟洪涛确实登机了。刚刚你说不可能是雇佣杀人，可是苟洪涛又被定为了重点嫌疑对象，可苟洪涛又有不在场的铁证，他不可能是凶手。关于这一点，你怎么解释？你说的正是之后我想说的。苟洪涛确实有不在场的证据，我之后会说，请你不要急，请你不要再打断我。苟洪涛被我确立为重点嫌疑人之后，补充侦查，我找到了大女儿宋茜以及其丈夫苟洪涛1年的通话记录、身份证使用情况、银行卡信息、财富变动情况等。我发现了一件很有意思的事：宋冬死后发生了遗产纠纷，傅娇娇参与遗产争夺战，最后败诉。之后，宋冬的食品厂被估值为4000万，转让到了宋冬二女儿的名下。而大女儿宋茜得到了宋冬在各地的5套房产、3辆车，全部现金以及一些其他财产。宋冬有2套房产，皆在首府京都，售价极为昂贵，5套房产总价近3000万，可以说是宋冬的2个女儿平分了宋冬的全部遗产。而在今年4月初、4月末、5月初、6月中，宋茜分别向同一账户打款500万、600万、500万、200万，合计打款1800万。而这转账账户持有人名为苟洪波。苟洪波，苟洪波，苟洪涛，这个名字从未出现在原本的调查档案中，但他是谁，大家应该很好判断。苟洪波，苟洪涛，他就是苟洪涛小1岁的亲弟弟。而这个名字之所以没有出现在原本的调查档案里，一来，苟洪波与死者宋冬没有直接关系，2人没有任何私交，私下里没有往来，直接查本就查不到；二来，是有人认为苟洪涛的不在场证明是铁证，因此早早断了这条线的追查，自然不会查到其家庭更多情况。铁证？很奇怪，宋茜为什么要在警方停止调查后，也就是今年的4月，频繁向自己丈夫的弟弟打款，前后足足打了1800万之多？为什么？若是因为有钱，夫妻感情好，宋茜得到的遗产，苟洪涛也能做主。苟洪涛照顾弟弟，给了弟弟钱，但谁会给这么多次？前后已经给了1800多万，谁会这么大方？我觉得这很有问题。的确是。当然，这只是我的主观推断，并不能说明什么。金钱来往会有很多种，
在这里我们暂且不说。我们再来说苟洪涛，他是我心中的头号嫌疑人。他在案发前的种种举动太反常了，我们就先假设他就是杀害宋东的凶手。那么出现一个核心问题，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这上来动机是什么呀？凶杀案最重要的就是杀人动机，这是一切前提的开始。苟洪涛，男，30岁，曼河本地人，是个拆二代。22岁大学毕业后，曾换过多份工作。24时认识了现任妻子宋茜。4年前，26岁的苟洪涛与宋茜结婚，两人共同经营快餐店。去年的4月，宋茜为苟洪涛生下一个女儿。值得一提的是，被害人宋东却没有参加女儿的婚礼，他没有收到邀请。直至前妻冯冬梅去世后，宋东听说主动联络了女儿，双方关系才逐渐缓和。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如果是怕付娇娇强夺财产，死的也应该是付娇娇，而不是宋东。而且之前也提到了，宋东身体不好，何必铤而走险，谋杀一个活不了几年的人，就是为了等几年本就能拿到的财产，这是很不合算的。所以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呢？这一点明明在早期调查中就应该发现，可是因为某人认为苟洪涛的不在场证明是铁证，所以直接收队，不再追查这一条线，以至于错过。不过所幸我们在补充侦查时有所发现。汉堡店，真是汉堡跟这有什么关系？你怎么看这个结论？证据链的确很齐全，可是这太牵强。在我来到警署的第2天，孙叔便带人去了曼河进行秘密走访调查，直到昨天下午才回来。他为我找到了答案。6年前，苟洪涛开了一家名为汉乐堡炸鸡快餐的快餐店。同年认识了宋茜，2年后两人结婚，一起经营这个快餐店。3年前，快餐店开展连锁经营，直至2年前，快餐店扩大到5家店经营。但在那之后，汉乐堡炸鸡快餐由盛转衰。去年1月到去年12月，苟洪涛的汉乐堡炸鸡先后关闭2家门店，4月又关闭1家，直至案发前，汉乐堡炸鸡快餐只剩下2家还在营业，一家由苟洪涛、宋茜夫妻经营，一家由苟洪涛的弟弟苟洪波代理经营，但全都在赔钱。去年1月到去年11月，苟洪涛夫妇的财产急剧缩水，2家店的店租、快餐材料成本、水电、人工开支等等，每月高达14万，其中店租就要有7万。苟洪涛与宋茜入不敷出，而两人的负债高峰是在去年的6月，高达57万。去年6月，宋茜收到一笔打款60万，这笔打款正是宋茜的父亲，本案死者宋东。父亲帮女儿理所当然，这笔钱暂时解决了宋茜和苟洪涛的财政危机，但还清欠款后，两人手里依旧没多少钱，甚至连一家店1个月的租金都付不起。去年7月末，宋东再次给宋茜打款20万。去年8月末，宋东又一次给宋茜打款20万，3次打款，合计打款100万。但在那之后，宋东再没给过宋茜钱，他很显然不想为女婿填那个救不活的无底洞。去年11月末，苟洪涛2家店先后停业，房东封店，并扣留所有的桌椅摆设、厨房设备，并追讨房租。12月13日，宋东被杀。我认为，假如杀死宋东的是他的女婿苟洪涛，那么苟洪涛的作案动机就是因为钱。苟洪涛的事业处于崩溃边缘，他需要大量的现金来拯救。去年5月份，女儿的诞生加大了家庭的负担。在曼河市这种大城市，
养育一个孩子的成本非常高。还有，看这里，这是一份来自于宋东姘头食品厂财务主管傅娇娇的笔录。傅娇娇可以证实，去年8月份，宋茜、苟洪涛夫妇曾来到了新力食品厂，因为钱的问题与宋东大吵一架。宋茜甚至还断绝父女关系，并以不让宋东看望自己的外孙女为威胁，希望能从宋东手中得到一些资金支持。同时，傅娇娇也交代，因为这件事，她也曾与宋东发生过激烈争吵。她对宋东入股汉乐宝炸鸡的事持反对态度。是的，傅娇娇不了解宋茜、苟洪涛的财务状况，甚至以为夫妇俩是冲着自己来的，让宋东对汉乐宝炸鸡店入股，扩大经营，不过是借口，是为了转移宋东的财产，防着自己罢了。但有一点可以明确，宋东、傅娇娇、宋茜、苟洪涛夫妇三方曾发生过激烈的争吵，核心问题只有一个：钱。综上所述，宋茜与苟洪涛夫妇有足够的动机来谋害宋东，他们需要马上得到宋东的所有财产来拯救自己的人生，甚至整个计划的制定者不是苟洪涛，而是宋茜。宋茜与宋东本就没什么感情，若说有，也是恨。宋东在他幼年时给他留下了难以抚去的阴影，还因为傅娇娇的存在，很难从宋东手上得到钱。多重因素作用下，才有了这次凶杀案。这是一件惨绝人寰、有违人伦、性质极其恶劣的弑父案。当然，以上皆是基于目前线索的推理结果，但我认为这就是真相。宋茜与苟洪涛本就是幕后元凶，由此产生了一个新的疑问。你一直在回避一个问题。什么问题？明知故问。都说了，苟洪涛具有不在场的铁证，案发时他正在飞机上，他怎么杀了？分神吗？不具备雇凶杀人的可能，也是你说的。让你解释，你倒是解释啊！哎，我说老钱，你什么意思啊？你能不能让小南把话说完？你老打断他，你要干什么？你什么意思？谁家案件进展汇报不让提问了啊？有问题不让提了？哼！何况这小子刚才的推理出现了这么大的漏洞。他前面说的热闹，嫌疑人有不在场的证明，他不解释，这一点破不了，一切推理都不成立。老赵，我说你也是老刑警，就这还护着他？他9岁，你也9岁吗？他说了不解释了，不是说让你等等吗？你着什么急呀？哦，就是因为宋茜夫妇的案子是你说不要继续查了，现在查出问题来了，你不服气是吧？行，这里没有人怪你，不是你业务能力不强，只是怪犯罪嫌疑人太狡猾，行了吧？啊，你有种你再说。行了，老赵、国刚，开会呢，你们俩吵什么呢？都给我坐下。唉，办案压力太大，他们也是为了破案。小朋友，你继续吧。刚才我提出了一个疑问，宋茜与苟洪涛就是凶手，可两人都有充足的不在场证据，那么是谁动手杀了宋东？谁啊？你们不用猜了，由于某人心急，我也就不卖关子了。我所确认的凶手，或者说直接作案人，就是苟洪涛，没有其他人。这样前后就串起来了吧？哎，他不是有不在场证明吗？他怎么杀？其实最开始推理到这里，我也很疑惑，明明线索都指向了苟洪涛，可是苟洪涛在案发时都已经登机了，他不可能作案，那么是谁杀了他？如此反常的问题，会是我推断错了？不，我没错。
你认识这个人吗？苟洪涛。错，他是苟洪波。这是苟洪波在户籍系统内的登记照片。其实我最先看到的不是这一张，而是我来警署的第一天，在网络上寻找一些可以用到的线索时发现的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来自于宋茜的社交网络，这是她与苟洪涛结婚当天的照片。注意，右侧3个伴郎中，中间那个人，我们可以将人剪裁出来做进一步对比。像吧，苟洪涛、苟洪波并非孪生，苟洪涛要大1岁，可这对亲兄弟的容貌极其相似。我当时就有怀疑，案发当天登上飞机的真的是苟洪涛吗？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现实里真的会有人利用替身的方式来制造不在场证明而实施谋杀吗？就像电影中一样离奇，制造不在场证明的类型很多，何必搞得如此复杂？但是当所有人的线索和疑点都指向苟洪涛时，哪怕情况再离奇，都有可能是真相。而且我很快就想通了，苟洪涛为什么如此安排？那1800万很有可能是苟洪波想借谋杀之事对苟洪涛夫妇进行了敲诈。弟弟什么德行，这种潜在风险苟洪涛不可能没想过，但他依旧如此安排。为什么？因为苟洪涛要故意制造不在场铁证。不在场证明的类型有很多种，但实际上绝大多数案件中的绝大多数嫌疑人，他们的不在场证明都是同一种类型，也就是人证。包括本案，案发是9点10分，已经排除了数十名嫌疑人，他们所提供的不在场证明多是同一种，也就是人证。配偶作证、男女朋友作证、朋友作证、舍友作证等等。对苟洪涛来讲，他大可以让宋茜给他作证，夫妻俩当时在一起做什么，最简单、直接有效，不会有第三人知道谋杀计划，更安全。还真是啊，只有夫妻之间还是有这样。苟洪涛为什么不这样做呢？因为人是会说谎的。尤其是夫妻关系，做不在场证明在刑侦调查中效力偏弱。而结合本案案情，宋东死后，宋茜、苟洪涛夫妇是受益人之一，拿到了宋东的所有财产。如果只是这种不在场证明，警方绝对不会停止对2人的调查。而只要更深入对夫妻2人调查，就会发现2人糟糕的财产状况，急需一笔钱来拯救。而在那时，宋茜与苟洪涛2人刚好就拿到了财产。我认为苟洪涛一定是想到了这些，而很多问题是难以掩盖的，所以他计划制造不在场证明的铁证，目的就是让警方早早停止对他们夫妻2人的调查。事实确实如苟洪涛预估的那样发生了。专案组曾去曼河对夫妻2人进行调查，调查结果，案发时宋茜在家里照顾女儿，有保姆作证，而苟洪涛则在曼河飞京都的飞机上。专案组拿到了苟洪涛的登机记录与安检影像，至此终止了对夫妻2人的调查。这就是苟洪涛想要的结果。当然，以上种种也是我的大胆推测，还需要小心求证，需要找到2兄弟苟洪涛与苟洪波身份互换的证据。你找到了？我找到了。苟洪涛被我列为头号嫌疑人后，我们对近1年的通话记录、银行账单、身份证使用情况等进行了全面调查。我们还向通讯运营商申请苟洪波案发前后的手机定位信息，就是这份。以目前整个东南所用的通讯技术，
还无法对每个用户进行实时精确定位，但早可以做到区域性定位。比如说，当有人来到冰城时，手机信号会被基站捕获，从而收到一条冰城欢迎你的短信。而这份文件足以证明，在去年的12月13日，案发当天以及次日，苟洪涛手机信号出现在冰城，直到案发第2天下午，才又在漫河出现。而这份文件足以证明，苟洪波的手机定位于去年的12月13日22点18分，手机信号出现在京都，而这个时间本该是苟洪涛抵达京都下飞机、手机开机的时间。还有，这是苟洪波的身份证，于案发当日在冰城开房记录。因为时间已经过去大半年，我们在补充侦查时并没有拿到酒店监控记录，早就覆盖掉了，但似乎也不重要了。根据以上线索，我们可以得知，案发当夜，哥哥苟洪涛坐飞机抵达京都，而手机信号却出现在了冰城；而弟弟苟洪波在冰城开的酒店，手机信号却出现在了京都。这对吗？总不可能两人手机同时被偷，又刚好互换城市了。很显然，两人互换了身份证，这是最合理的解释。苟洪波持有苟洪涛的身份证，从漫河登机飞往京都，而苟洪涛持有苟洪波的身份证，在冰城落脚，伺机行凶。最后，这是案发现场唯一一个能够指向凶手的线索，位于被害人办公椅后43码的登山靴鞋印。43码是常见，但恰好苟洪涛就是43码。综上所述，苟洪涛有足够的动机，观察过作案地形，不在场证明明显伪造，其体貌特征也符合现场的采集证据，他就是本案的凶手。抓住！小小天才，小小神童，厉害厉害呀！好，好啊！厉害啊！精彩！说得好啊！哦，对。苟洪涛毕业于名牌大学，性格坚毅，事业心强，敢想敢干。而本案直接证据不多，审讯他的难度恐怕会很高。我建议将审讯重点放在不学无术的苟洪波身上。你们凭什么抓我呀？我犯了什么罪？凭什么抓我呀？苟洪波，你哥苟洪涛可是都招了，你还想扛到什么时候？招了？招什么？跟我有什么关系？他跟我们说呀，你杀了他的岳父宋东，并且在事后瓜分了1800万，他可交代得清清楚楚。你还想抵赖吗？啥？我杀的？不是你还能是谁？坦白从宽，抗拒从严，否则……不是我，不是我呀！人是我哥杀的，是苟洪涛杀的。怎么可能啊？他当时是在飞机上吧？是我在飞机上的，是我呀！哦，我交代，我全都交代。因为大家的照顾。哎，怎么没看见老钱呢？体检出现了问题，住院了，恐怕要病退了。真病了？听说还是小南告诉他的。别看这两个人不对付，
小南还是救了他一命。这小子还真神了呀！是啊，连破大案，心真天才。这小子长大以后一定会是一名优秀的警察，不对，应该说是神探。哎，怎么这么聪明呢？我们的小神探好可爱呀！当个好人真有意思。